是咸的，妙不可言。嗯，完全是玉米浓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怕飞试毒的第三集。今天这集讲话的语速非常快，因为我们的商品现在即将死亡，那就是豆豆。全家的玉米浓汤双麒麟，它这次是跟 Sakimoto 那个生吐司品牌联名，那我们就赶快吃吃看，因为它真的要融化了。哦，完全是玉米浓汤哎，是咸的，不是咸甜的，是咸的。很酷耶，很像浓汤冲泡粉的那种冲出来的玉米浓汤，然后变成一个冰，然后它这个综合双口味搭配的是这个小浓牛奶，牛奶是甜的，综合的吃一下。嗯，妙不可言，有点像微甜的玉米浓汤，如果综合一起吃，然后单吃的话，就是完全咸的玉米冲泡粉变成冰淇淋，会不会回购？可能要心情很特别的时候才会回购，但也没有不好吃啊，就是满分五分的话，好吃程度三分，会不会回购就再说了。今天这集就到这里结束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